赖婆婆，你的穿红菊我折点哈，那机器有用处。那是我们中国即将消失的一种水果——穿红菊。你们有好久没有吃过它了，甚至是有好久没有见到过它了。皮子好香啊，酸酸甜甜的口感啊，橘子味好浓啊。看这个红菊在一起小的时候是很受欢迎的，非常一筐小红菊，再帮赖婆婆家的柑子背起去卖了。你找他们耍吗？赖婆婆，快点回来！嘿，来，看看，哎呀，很吃糖哦。过来，飞碟，快进去！你都把别个吓到卡头去了。今年的收成就这么2倍嘛，柑子啊，去年卖了几百斤，今年都能够2倍多。哦，哎呀，都落了，那就是通关了。嘿嘿。嘿，好个用把钱给妈拿回家。给我妈拿一个，我们屋头有，吃饱了来再背回去嘛。吃饱了就多动。好嘛，吃饱了就多动啊。飞碟，给你盖起。飞碟，新年送你个新年帽。赖婆婆，你看我帅不帅？帅哟！吃饱坐好走。哎呀，走了。要搞菜油啊？啊。娘娘，我今儿挨到你摆，他来了我们一路收，他来了我都让，快点赶快卖。城管应该是7点半到8点半的样子来哈，多少钱？鸡翅2块5，称10块钱的嘛。我给你称旺点哈，11块钱，多了1块钱。我的球，我零钱准备的够哟。好，慢走，慢走。吃雪菜吧，给你个雪菜。我们争取在城管来之前把它卖完噻。我不得行，你得行，娘娘。不得行，看嘛，没得人来买。有人买农家菜，农家菜哟，好吃哦。那个做稀饭吃，安逸；那个炒腊肉吃，安逸。看嘛。买柑子，买柑子，柑子买起走要农村的柑子哈，营养健康，没打药，吃了漂亮哈，吃了好。吃嘛吃饱这里，5块钱，5块钱。哎，慢走哈，那个也是鸡翅儿，雪菜果子要细腻些，11块4，要得，收的11块钱吧，哦，那个炒腊肉安逸得很，哦，亮亮的1块哈，好，收到了，买了2把蒜苗儿，好，谢谢。我们那个米你拿回去告嘛，不是那种市场上3块4块钱1斤的米，你远不远嘛，叔叔？我说你远不远？走了走。哦，那个远哈，我还说你近，我给你送过去哦。就江桥那个口袋提起走哈。哎，慢走哦，师傅，2块亮亮，好吃。你看嘛，那个果皮上面鸟屎都有。好，7块2，7块钱嘛，亮亮。好，哎，好的，慢慢的。买荠菜2块钱1斤。好，要得。好，要上去啊。哎呀，要得，我站到上面来。你们吃柑子不嘛？不要，现在赖婆婆家的荠菜卖相不是很好，好像今天卖的不少。亮亮2块，样的，样的。没有啊，我才捡上来的。哎呀，那没人卖了喂，我都看到过了，太阳味儿去买的。哦，要得慢走啊。
3斤半，谢谢你把我的鸡翅儿买完了，现在都剩下鸡翅了。赖婆婆今天那个鸡翅儿倒嫌弃了，皮子太厚了。哪个高哎？降价卖，只有1块5一斤鸡翅儿，来要鸡翅儿1块5一斤，买起走。你尝尝看，酸不酸？自己尝，是吧？尝了都觉得还好吃哈。买起走，甘蔗1块5，亮亮来看看。好的，1块5一斤，慢走哈，亮亮，慢走。慢走哈。5块钱，慢走哈。那个鸡翅1块5一斤，丑是丑了点哈，但是吃起健康放心来。看，慢走，慢走哈，亮亮。糟了，今年我带的200斤米，200斤甘蔗，还剩下恁个都没卖完咯。还说过年前好走，过年前不好走哎。买7成、鸡成1块5一斤，没有支持。好，9块钱。丑得不得了的鸡翅儿，买起走，1块5一斤。那是鸡翅。对头，鸡翅儿，丑得不得了的鸡翅儿，买起走嘛，1块5一斤，斤都卖不脱，你还是那个点儿嘞。今儿搞成最后一年了，这个过年前不好走哎，菜市上卖的人都没得了。好，要得，好，慢走哈。哦，好，看到了，慢走哈。6块3，收你6块钱，卖个快了，买个快了。要得，亮亮慢走。安逸的很呢，那个吃了，3斤2两。卖完收获了，最后那点点皮子厚，4斤2两，在5块、6块、7块，快了，亮亮，卖完啥个？你的菜要卖完了是不是？是不是？今儿城管还是得行，他没要我们哈。来，3斤8两，亮亮，慢走哈，亮亮。今天好早的哟，还说来卖过年前，那个过年前才不好找得很咯。赖婆婆的鸡翅卖完了，任务也完成了。然后米那2大袋扛起回去，好多斤米，称了称，剩下58斤，走扛回去。不管是卖完还是没有卖完，要到开心时刻。你猜猜看，我今儿卖了好多钱？背回去，今儿总共一下卖了差一点点，1000块钱。走了走了。我今儿找了一份60块钱一天的工作，事实上我们都是在陷阱里头上班工作。老年保养家。收工，领站起了。他们去爬去上车。哎呀，那是他自己换那个嘛。哎，菜都看了都看不完了，你去看手。还得看菜呀，你要看手。乖乖，你和你婆婆一路来看菜头啦。好香啊，是不是啊？背不完的菜头，看不完的菜头。那都是福林人从小看到大的菜头，小的时候看，长大了看。老了还是要看。对头，老了也要看。妹妹，你有好多岁了60岁。60岁啊？要说年轻点啦。妹妹，你有好多岁了73。哇，亮亮你好多岁了75岁了。80岁。最勤快了，80岁了呀。抢光了，妹妹不给了。那些叔叔亮亮些都是砍榨菜、种榨菜的主力军。哎切，嗨！
下午来拿吧。下午回去再生头，我来给你看。来，不挣钱。咱们农民有力量，嘿！榨菜好不好吃？好吃，喷喷香。哟，有点滑耶，那里有点滑。这娃子放不能够看到。60岁啊！我不晓得，我这手给你吹的包包头。走，收工回去吃饭了。爸爸回去吃饭了。乱跳。亮亮洗说飞白头发都白了，一天乱跳。啥子名字啊？他叫飞白。飞飞呀，飞白。飞白呀。哎，吃了饭1点钟又来干哈？干成5点钟。好，干成5点，就拿工资。哎，有些原有。啊，好贴心哦，叔叔。亮亮洗还给我们准备的有热水洗手啊。快来洗手，热水。好的。哇，香肠腊肉，吃了过后，哎，去动工，哈哈哈哈哈。亮亮，你煮的饭好香，香。哪个啦？哪个炸？又来添饭。那就谢谢一个人。哎，好，那个要得，好。我都现在搞成签售，按照老板儿多拿出来了噻。10天，生肖肉4天，中西眼3天，归巢素4天，鱼小肉4天，松仁味4天，芦花木4天。上次你们在。这都是一颗最漂亮的榨菜。茉莉的榨菜好不好吃？好啊，快点又唱回去。就这个必须我背。而且城头的人当官的，他就是那种人。那有钱是他自己举手嘛？是哈？没错。哎呀，不要跑！4个小时之内要把5种农产品卖出去。今天摆那个老位置，嘿，大米、花椒、椒菜、鸡蛋，还有那炉子大公鸡，今儿要开心的把它们卖出去。啊，那个蛋，对头，是鸡蛋。鸡蛋嘛？不是，是鸡蛋。鸡蛋嘛？起点的嘛。我还在说你来第1名嘞，5斤。谢谢叔叔相信信任。好，慢着哈，叔叔。第1点生意，大公鸡卖锤子。哪个米？
好，要得，59，三个36啊59。可以吃啊，我买过的。好，慢走，拜拜。我把你的产品全部摆在这儿。10斤，10斤，鸡公吗？25，脸73，127，好，谢谢。哎，对头，这儿做的全部是公鸡。2、4、6、8、10，那个5块钱一斤。我们那个米很健康的，你看起来它黄黄的颜色，其实它是保留了米皮和胚芽，价钱没得少的耶，称20斤哈。鸡公呀，25的嘛，25一斤。那两类的20斤。鸡公25，师傅，来两两，来的，好。提起有点重哦，好，慢走哈，亮亮。花椒，好，来称花椒。把红烧凉拌，炖汤油水都少了，因为它只喂了5个多月的时间。25一斤，好，收到了，慢走哈，师傅。哎，对头。好，140。25一斤了。那个袋子装起坐公交车得行。好，不谢，谢谢你。慢走哈，奶奶。下个星期6，星期天。不要吧，137，又一枚大公鸡送出去。就是那个公鸡不适合炖汤，它因为喂的时间太短了，只有5个多月时间。对，油水比较少。好，慢走哈。你要买一只吗？慢走哈，姐姐。哎，慢慢的。给你算135嘛。好的。又送出一只大公鸡，因为只喂了5个多月时间，肉要嫩一些。好，135是找你65哈。对，麻味很足。哎呀，不得了的个。不得了哈！哎呀，硬是亮亮眼水都麻出了。那个青花椒拿起去炒辣子鸡。我才不炒那个辣子。要得，下回我得跟他说，莫上哦，那个麻人得很哦。慢走哈，亮亮。公鸡连续卖了几只出去了，那只公鸡跑到那边来了，你可以先给钱嘛？一下钱吗？一下差多钱？那个鸡蛋它都是缺点都是小个了。那我不爱吃的，好吃不是的。好的，慢走哈，大哥，鸡蛋第一名卖空，下架。亮亮，你来看嘛，那个浇头有点皮，遭干到起了，2块钱一斤嘛，给你算。那个浇头有点皮，好，给你算2块钱一斤嘛。那个浇头，对了，就是遭天干到起了。140。好，139对头，那个成几斤呢？哎，要得，叔叔你放心嘛。那是你的花刀。哎，对，挂了。好，慢走哈，弟娃。5斤。糙米要软和一点，这个米都是大米。一般的。哎，但是我们那个米其实也不一般，我们保留了一点点那个米皮，还有胚芽。对，那其实那种米更好，更健康，而且我们那个没有跑光，下个星期带来。下个星期我多带点蛋来，有一只了，25块钱一斤。对，很好吃，白砍鸡，红烧白砍，味道很好的。对，那个鸡嫩，那个口袋。好，最后一只鸡公送出去了。慢走哈。鸡公卖完了，鸡公第2名，10块5嘛。好，对头，亮亮那块都遭干到起。但是你要给他卖了呀，你拿回去都要多辛苦切一下。青花椒了没嘛？青花椒9块，好，慢走哈，这个称5斤哈。谢谢。你拿一点回去，你不买没关系，你拿一点回去告看嘛。你告看嘛。平时做调料的话都要少放一点。
对，长期都麻人得很。这个花椒深藏不露，要去品它，它才品得出它的味道来。谢谢你们那么远来照顾，要慢走哈，两位。鸡蛋没得了吧？鸡蛋没得了。对哦，我下一次多带一点来。下次多带点来。来焦摊儿，2块钱一斤。喜欢吃焦摊的来的，2块钱一斤。要好不钱一斤的花椒？2块啊，不是9块，哈哈哈哈，10块钱。上次没有补你钱，我们在这儿忙到起了。来，娘娘，必须要补到钱。他说，结果后头我们剪视频都看到，哎，发现没补娘娘的钱，当时都忙到起了。看了过后，我们都搞忘了，娘娘都走了，悄悄的她都走了。你还记得到啊？记得到你。你来买我们好多回了。哎，娘娘，我跟你说嘛，那个教头儿，那会儿那个教头儿很撇。哎，我晓得，晓得买来吃了的，我在别的。啊，那个教头儿跟上次那个不一样，那个教头儿是另外一个亮亮的，2块5就钱。哦，还有个篮子吗？好。烧鸡好多嘛？烧鸡15。好，谢谢一个烧鸡。你们娘娘们好好哟，真是一路逛街。哎，好，娘娘拜拜，谢谢你，今儿又来照顾我。称一点哈。好的。木姜子没得了，已经过季了，对头。过季了啊！有哈时间，哎呀，你我说从5斤来给我每天都。好，要得。好的，谢谢，给我买完了。花椒卖空。那个米也没有经过深加工的，不是新米，新米要8月份，今年8月份才出来。你看起来黄黄的，我们都是没有深加工，所以说看起颜色不好看。5块钱一斤。15，烧鸡15。那个烧鸡拿起来，你用个10年都用不坏。真的，它那个面条好，老手艺人编的还扎实些。哎，老的人他都是讲究实用。我预计你那个多少钱？篮子？哦，这儿，这儿15，畅销款鸡蛋。好，谢谢。篮子卖完了，烧鸡还剩下3个，教摊1块5。小哦。就是小了呀，我就是给你老实说，土着干到起了呀。卖1个钱算1个钱，不卖的话都可惜了。那个教头儿两人都跟我说了好多次了，说喊我帮忙给他带出去卖了。另外好吃些，它或者另外好吃些。1块5，1块5。好，3块钱。有了哈。哎，有了。好的，叔叔。要得，谢谢叔叔。选大个点的，那种大的。这套教头儿泡来吃，炒肉吃，还有凉拌。我在卖，我在卖，1块5一斤。好，倒到地上嘛，来嘛，倒到地上，带点泥巴放得。对嘛？好。啊，你的拿起钱，哎呀。好。最后那点儿卖到1个钱算1个钱，只能。最后点儿了吧？1块钱一斤。对头，最后那点儿。哦哟，拿钱呐！炒米啊，7斤。待会儿给你出点皮。看，都是一样的价钱。卖完了，最后来点点儿，这个弄个提，方便走。好，慢走。慢走。菜没好。没有，没关系，没关系的，娘娘，谢谢你，你给我卖完了，你也卖空，教摊全部卖空。现在是10点钟，真的是4个小时卖空5样东西，卖空了，都到了开心的时刻，数钱环节。嘿，今天搞着了，卖了有2000块钱，下次带更多一些来。收摊儿。回家啦！回家回村儿啦！我和校长书记为全村的村民搭建了一个网上集市，他们不用出家门，秒速的就可以把自己家的农产品卖出去了。2、3，去！亮亮，你恁个早呀？带的啥子嘛？土豆、
哦，还带了点福豆。亮亮，风雨无阻哎！我还说你们落那么大的雨得不得来哟？赶起来赶网上几色。给你啥子？海椒噻，海椒哈。红烧，等会儿我拿到起直播间里头给你展示。干姜豆来。你带的干姜豆啦？那2包吗？一定要把质量把关好，那样子我们村头的东西才源源不断的可以卖出去。网上几十要开多了呀！干姜豆后面还有。谢谢宝宝。说得好，说得好。谢谢宝宝。还有。有了。好，干姜豆没了。没了，亮亮还是狂的。亮亮，你不晓得啷个卖哈？你看嘛，你现在都已经进入了直播间了，你今儿带的笋子还有红烧是不是嘛？啊，都是2样。对了，我要回去走人货。但是亮亮那个笋子要不得，要不掉，这是虫了，你看嘛。嗯。要得，亮亮，你那个姜豆儿合格安逸。李子梅，李子梅，好大年纪了嘛？那么我是78的，今天带来的是啥子？刚刚大。我们现在的直播间是那个五四村的网上集市，欢迎大家来我们的直播间。图片你看见没有？哦吼，我话都没说完，一下子就卖光了，你的2单已经没有了。多少一会儿拿钱了，我都高兴。我发现我都不高兴。没看见就没了吧？好，带了海椒、辣椒。夏亮亮她70岁了，今天给粉丝们带来了她自家的海椒，还有芋头，还有红烧。还要赶到去走人货，这是真的。没有啦，没了吗？我知道，感觉的。我们上链接了，你们去拍黄圆润饱满啊！你们那边吃中饭是说烧嘛？跟那个没关系。就是点关注。56，给56我。亮亮7斤干海椒是吧？7斤干海椒，2期140是不是？那起明天摆800呀？没把做了。来的没把。哎，天天在看着荣福今天。我知道你的吧？亮亮，你钱揣到那头的呀？我还放到那里头给。这头一个包包哈。是8斤吗？44，我好像口酸还将就过。150的。亮亮那里100的零钱，瞅一下啊。9、10，好，刚刚100。有。哦，对，那50块钱可以，800，天天都发。拿多了呀！我说的是我不要。哎呀，我们那个60多留。600。那会儿不得错的哦。段子那种学出来，他一个588。那个仓库又要堆门了耶。来嘛。说嘛。我一起。
小小的仓库，是一个温暖的仓库，没点水人队，但是很开心。 417。他那个手机拿到钱就开心是吧？要得，可以2局。蓝牙圈亮亮417号，1、2、3、4，亮亮。 50个的辣，好好辣，我也是说，50个辣。你的2倍，先拿给你了。哎，对头了。不止买2倍。那是别人的，我白个带的，看不到我啥香肠搞错了哟。我没记得，那我你不按他吃饭了，他们记。